第4式五劳七伤往后翘。第1个动作，两腿挺膝，重心升起，同时两臂伸直，指尖向下，目视前方。第2个动作，上动不停，两臂外旋，掌心向外，头向左后转，动作稍停，目视左斜后方。第3个动作，两腿膝关节微屈，同时两臂内旋按于髋旁，指尖向前，目视前方。右式动作与左式相同，方向相反。该式一左一右为1次，共做3次。做到第3次最后移动时，便两腿膝关节微屈，同时两掌捧于腹前，目视前方。这一式的动作要点是：头向上顶，肩向下沉，转头不转体，旋臂，两肩后张。这一式容易犯的错误是上体后仰，转头又转体，转头与旋臂不充分。正确的做法是下颌内收，转头旋臂幅度应该大一些。五劳七伤往后翘中的五劳，指心、肝、脾、肺、肾等5脏的劳损；七伤指喜、怒、悲、忧、恐、惊、思等7情伤害。这个动作通过上肢伸直、外旋扭转的静力牵张作用，可以扩张牵拉胸腔、腹腔诸脏腑。往后翘的转头动作可以刺激颈部大椎穴以及背部5脏6腑腧穴，达到防治五劳七伤的目的。这一动作还能够增加颈部及肩关节周围参与运动肌群的收缩力，增加颈部运动幅度，活动眼肌，预防眼肌疲劳及肩颈等背部疾患，改善颈部及脑部血液循环，有助于解除中枢神经系统的疲劳。